台湾话艺术水阁好，国情解说两句啊，含你做参考。解说解文说理，好朋友实在讲，过去50年前、40年前的台湾歌，内底台湾话拢正讲的，拢正办的，写了拢真端正，歌词真有意思。国情今日要招你研究，老大兄作词过金花主唱一条《南城三条行》，头一项讲友情，歌词讲对朋友重义气。困难小夫妻，不管是火顶刀山拼命也得去。出外靠朋友论情论理，无论金钱，无论地位，友情上贵气。认真讲，我有一个真疼痛我的兄哥，伊本身是台南真出名的名望家，不过伊定定咧讲起讲，小弟伫社会甲人咧相处，毋捌看你悬，毋捌看你低。人伊的主张就是讲，你若穿西装、干的裤带，表示啥？你爱担当的责任愈重。所以，无论金钱，无论地位，咱伫社会甲人徛起，所看的是人品，甲人相处嘛是靠一个人品，友情上贵气。过来，讲这条歌第二拍，换讲男女间的感情，讲自古的英雄汉，难渡美人关，提出着正当手腕，追求意中人。不幸，若遇着艰酸苦恋，无惊阻碍，无惊万难，一生爱一人是人。若讲真正撞到意爱的人，小弟头拄我咧讲，南城三条行，这是日本曲改的台语词。原来日本歌就是摇啊啦，咧讲柔道迄款的气概。老大兄改编过了后，第二段讲爱情，讲你撞到所爱的人，无惊阻碍，无惊万难，我一生敢若爱你一人。过来，第三拍换讲孝道，做人的好囝儿，温顺重孝义，父母的温情拄天，哪通放袂记？虽然无本领荣华富贵，粗菜便饭诚心诚意，奉承为上礼。有影，诗句咧，劝人国情头拄我咧讲过去的台语歌内底，台语的内容。拢真讲究，有在着用一条歌铺排三拍的歌词，讲三项做人的条件。不过咱今日甲想翻头，即摆时代变迁，毋是干那讲男性需要注重这三条件，相信各种的性别，无论男无论女拢共款，只要是咧抗世的歌谣，也是过去社会流传真实行一条好听的台湾歌。